大哥，能不能跟你商量个事？哪个？能不能和你们一起吃个饭？吃饭？你咋不搞我？我是在附近钓鱼的，这饿遭不住了。有什么？真的吗？这个是来吃的。真的吗？假的？是真的吃哦。我先饭先做嘛。坐这儿哈，坐这儿哈。这个嘛。你不怕我是坏人不是？现在大多数好人哪有这种坏人？来吃。还有鱼没有？我钓的真的。我也喜欢钓。你喜欢钓？但我这饿了2、3天了，我遭不住了。这个看看是。好，给点酒滚。不要，我哈儿还要开车。干什么？这个是妹。这是两倍啊，嗯。长得挺漂亮的。这是哪个弄的菜啊？你弄的菜啊？那个弄的。两妹弄的啊？还可以，人长得漂亮，弄菜也漂亮，两妹结婚没得？歪着老大来一趟嘛。这有你吃饱哈。要得。哎，我吃饱了，我就走了，大哥。抽根烟嘛，抽根烟，吃饱了喂，喝这个。谢谢，握个手，感谢。我走了哈，我走了没？还耍嘞？不耍了，走了，很感谢，很感谢。好，兄弟们，饭已经吃完了啊，咱们要出来干活了。钓2条鱼给大哥带回去。今天呢，咱们来到了黄石码头里面，这些障碍物多得很。钓古妹呢，绝对是一个很牛逼的位置。咱们先把台钓窝子给它打上，然后晚上12点钟的时候，咱们去打2个隔夜窝，然后咱们明天早上去钓古麦干，好吧？废话不多说，咱们现在用这个西部风的老坛铁丝玉米先打2勺，给它搞里头。好，差不多了。兄弟们，现在天黑了，咱们找2个地方把这个古麦隔夜窝给它安排上啊。明天早上呢，咱们先来钓1个小时的古麦，然后再去钓台钓。咱们就选在这些有障碍物的地方。你给，这里也打1个啊。现在饭吃完了，咱们过来甩2杆啊，钓到12点钟，没扣的话，咱们明天干早扣，好吧？搞里头。杆子呢，用的是一只钓鱼王的破天小综合，钓鲫鱼那些嘎嘎爽。现在呢，咱们就看开竿鱼是什么鱼了，好吧？来了，上鱼了啊，兄弟们，什么鱼啊？哎呦，还可以，翘嘴。哎呦，这个翘嘴还可以，兄弟们，上来1条翘嘴啊，咱们再继续。你不着，啥子鱼？又是个翘嘴。哎呦妈，手抽筋了啊！我操，又上1个大翘嘴，兄弟们，咱们再继续啊，口还不错。你家伙的，哎呀，我钓底都钓这么多翘嘴，我靠！哎呦，深厚了，我操！又上1个，兄弟们，咱们再继续啊，口厚得很呢。来了，兄弟们，什么鱼啊？第1个，翘嘴啊！看一下这个大翘嘴，不得2、3斤啊！咱们再继续啊！来了，我脱钩了，什么意思啊？来了，什么鱼啊？这个不像翘嘴啊！终于钓到我心心念念的大板鲫了，终于钓到咱们的目标鱼大板鲫了啊！咱们再继续。来了，上来1个罗非鱼。来了，兄弟们，1条大板鲫啊！就是这种大板鲫安逸得很。兄弟们，一转眼已经中午1、2点钟了啊，咱们就不钓了。昨天晚上和今天早上钓了这几个鱼，可能有个5、6斤，钓了3、4个鲫壳，其他全是翘嘴。这个咱们拿去送给就是那天让我们吃饭的那位大哥，好吧？大哥在睡觉不是？你有的。
我在外面钓了鲢鱼，我给你送过来。屁股就送这个了嘛。嘿，送你们吃，这个翘嘴安逸的很。我家里三星给我叫起来。你让我带你家吃顿饭把我叫起来。等个饭过来吃。感谢你的。这个牛呢是你家妹给你家妹的那个女儿买的。有的。喝点的嘛。嗯。走。不做了。你家妹啊？我妹上班去了。上班去了。你把这个鱼，你拿个东西装起，我要把包包带走。去哪样？你都让一个陌生人在家吃饭了。本来是订个饭而已。这个难得遇到对陌生人信任了，对了好几家都遭拒绝了，就只有你让我在你家吃饭的。那么我就不做了，那么我就走了啊。握个手。改天来玩嘛。走了。玩去了。啊，感谢喽。那杨大哥，我们两个拍个照片。有的。图个纪念有得不？可以哈。看到这儿就可以了。比个大猪肉嘛，比也太幼稚了，非常感谢。你说。走了。玩去了。好，拜拜。